为筹组最强中华队迎战雅加达亚运。棒协新任理事长顾仲亮特别出面与中华职棒协商，最后中职展现诚意，同意非列管球员参赛。美队派出两名主力选手，希望能在这次亚运拿下最好成绩。这次的投手名单中只有两位旅外球员，分别是日本职棒独卖巨人队的廖任磊，以及今年转战韩国职棒 NC 恐龙队的王维忠。其中王维忠更被视为本届中华队的头号王牌，能代表国家当然是很好的，因为你被肯定了嘛。希望我有那个能力 然后一样是按照球队的方式去走嘛，因为毕竟球队还有很多人年纪比我大，所以学弟就该做学弟的样子。至于内野手部分，除了拉米戈桃园游击手林晨飞仍以业余好手为主，其中林翰和萧伯廷不仅多次入选中华队，更是2014年仁川亚运银牌班底。不一样的期待其实还好，我觉得我们每一场都还是会用力，就是奋力的去打，因为大家国人对我们的就是期望都还蛮高的，我们就尽力去做我们该做的事情就好。心情上其实都还好，因为就算没有穿国家队球衣，穿回顾球衣还是一样，就是每一场都是尽力去拼。另外五位外野手中有三位中职球员，分别是统一师苏志杰、中信兄弟詹子贤以及富邦悍将申浩伟。苏志杰在去年世大运就曾披上国家队战袍，这次再度入选亚运，他也希望能为国争光。因为毕竟是第一次打亚运，所以那又是更高的成绩，而且韩国还有日本都是讲韩国就都是几乎的职业的嘛，而且几乎很多都打经验赛的，所以能够刚好有趁这个机会能够去跟他们切磋，我觉得也是一件好事。然后也希望我能够在那就是那几场比赛能希望可以自己再更成长一些，然后也希望能够为国家可能尽一点心力的。从名单难产到八位职棒好手助阵，中华城棒队的目标就是亚运金牌。